我是头上的。你笑什么啊？你笑啊？你再给我笑，你再笑，我让你笑。你老婆跟人跑了还不让我笑啊？老人你等着啊，我喝口水。够得着吗？来，我帮你一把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给我挡着，你把我弄死你！好了，你别叫唤了。嘿，你个小猪崽子，你信不信我给你来个爆头啊？就跟大鱿鱼一样，你嘎嘣脆。哎呀，晕倒了，这都是小事儿，不管他是真晕还是假晕啊，没有尿字不行的。什么玩意儿湿漉漉的？我操！你快跑，我在后面追你，你追不上，追不上，追不上我！你追不上我，你追不上我！你追不上我！狗呢？这儿呢？快跑！妈耶，追上来了！我回家睡觉了，自己跑吧。哎呀，我去！你是个猪脑子吗？我这是用来粘老鼠的，怎么就把你粘上了？哼，你就这么怨我，你先让你在上面发火腿肠了。看长相，我们不妨大胆的猜一下他的身世，有没有可能是猪跟狗生的，被驴带大的？看你头上的伤，你是打了败仗了。伤是小伤，不碍事的。猫在江湖飘，哪有不挨刀啊？不是你笑什么玩意儿？我受伤了，很好笑吗？不要打架，亲兄弟打什么架？快炸开，炸开！老二，你先上，上不上？不上，不上，给我滚！算了，你也别在这了，你也滚。那个狗剩子，你堵着门干什么？你老婆出差前让我盯紧你，说吧，换衣服干什么？拿着钱包干什么？是不是又想去打牌？你别看我是一只狗，我可不好糊弄。我告诉你，今天有我在这儿，你哪都不想去。你这是什么眼神？疑惑中带着失望和不解，还夹杂着一丝生无可恋。你主任，我怎么对不起你了？说，我有点不敢看你，你赶紧去把妆化起来吧。太吓走了。二舅，你今天喝不少，这车还能骑吗？啊，小兔崽子，你看不起我呢？我坐上去了。坐错地方。我应该坐前面对吧？你让开，不行睡觉再走吧。不用，都小 case， 你回去吧。明天见啊。飞了。不疼。没摔着，没摔着，没摔着。左右左右左右，上下上下上下，哎，你瞅瞅的，哎，跑这儿来了，哎，你打不着我吧？打不着我，你瞅我这一巴掌！看什么看？没见过美男子啊？切，一帮凡人！哎，不对呀，我走路的姿势好像跟不上我的气质了。我想想，我换种姿势，嘿嘿，就这样走，哎，嘿嘿嘿。Hello， 猴姑娘。不是，我说你谁呀？你要干嘛？走开，离我媳妇远点，这可是我媳妇儿。最后，你误会了，我没什么恶意，我就想买你媳妇儿。啥？买我媳妇儿？给多少东西？你得让我考虑考虑啊。20斤香蕉，你看行不行？20斤香蕉啊？有点少，有点少啊。你再加点，再加点。20斤就想换我媳妇儿啊？那肯定不行，必须加，必须加啊。走吧老公，这个买卖谈不成，这个人太抠了。我说老板，你再考虑考虑，再加点啊，再加点。你别忘了回去考虑考虑啊，我等你消息。今天在马路上碰到一只羊，我总觉得怪怪的。哎呀，这哪不对呀、啊、感觉。大伙赶紧帮我看一下，羊是这样跑吗？哎，那烟是你玩的吗？你不要玩这个。哎，你干嘛？把烟给我放下！你一个狗叼我烟干什么？我烟瘾犯了，你先弄根再说。以前我根本不抽这种烟，我只抽华子。昨天跟他在一起的可不是这只母鸡啊！这只大公鸡太花了吧，渣男！你说谁呢？有种再说一遍！我站着，我琢磨死你！狗剩子，你看好了啊！我把这个球扔出去，你接回来，好吧？走你！去啊！怎么不去啊？傻坐着干什么？你叼回来！你老看着我干什么？去呀、啊！你自己扔的，凭什么让我去叼回来？你自己去呀、啊！有病！大金毛听口令，立正！前步，一二一，一二一，一二一，二一二一。我说你怎么一直捉不到老鼠啊？啊！你天天看这部片子学是没有前途的，听到没有啊？跟你说话的，你废了，你废了！来，给你个好吃的，别愣着，动口啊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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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谁想偷东西啊？这这这！哎呀，我去，那家里还养着狗呢。这菜点怎么没告诉我？我走。